台铁成功站断轨事件调查报告都还没出炉，但是今天又爆出了台南新市到永康站之间怎么又出现了长达19公分的断轨，站务人员坦言这会影响到行车安全，是立刻封锁路线，就在经过2个半小时的抢修才恢复通车。而同一时间，交通部长林佳龙在立法院就被问到这件事情，强调说一切都有按照 SOP 的作业程序处置，但是引发立委质疑，说这一次又是司机员发现才通报，台铁还有救吗？区间车刚刚通过台南永康站断轨处，暂时还能正常运行，但台铁再度爆发断轨案，也让交通部长林佳龙再度面对立委炮轰。他断了19公分呢，部长，这很严重呢。他请问还有人敢搭台铁吗？台铁这种表现实在让人家担忧了。到底这个公司还有没有救了？台南新市到永康站之间的断轨，同样是由警觉的司机员发现，第一时间通报后，站务人员先通知后续列车降速通过。结果上午7:31，3709次区间车司机员目测就发现断轨，公分的断轨，约19到20。它会影响到行车吗？一定影响到行车，这个是影响到行车，所以我们立刻封锁路线。不让列车通过了。旅客影响到多少人？有400-500人以上了。这次台铁不敢大意，按照标准作业程序先封锁路线，以短钢轨接头鱼尾板固定，10:01完成紧急处置，暂时恢复双向通车，预估夜间进行抽换钢轨作业。今天夜间可以抽换断轨，不会有缺那个料的问题吗？上次有缺料的问题，所以太拖了时间，这一次会不会有缺料的问题？立委痛批台铁的安全令人忧心，问题始终如一，这次又是司机员发现，要求台铁赶快查明巡轨养护单位的巡检记录，厘清安全疑虑。华视新闻连线张荣甫、罗大伟台北台南综合报道。